每天吃肉的小猫咪，猫砂要怎么选呢？老粉都知道，怀特和耶鲁的主食都是生骨肉，因为摄入的水分充足，所以尿尿特别多，超级费猫砂。市面上各种猫砂我基本上都有用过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超级好用的猫砂。好的猫砂必须具备这三点。第一，结团好。我们来做一个结团测试，感受一下这款猫砂的厉害，怎么抖都不会碎，也不会连底或者连铲子。第二，脚感好。这款猫砂颗粒细小，猫猫踩上去脚感很好，就会愿意在这里上厕所，不然就会跑到你床上去拉，因为床的脚感好嘛。第三，粉尘少。这点大家都知道，尤其是加菲这种短鼻腔的猫咪，更是不能选择尘土飞扬款，对呼吸道不好，强烈推荐大家去试一试哦。怀特不爱吃东西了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听说撞墙能检测猫咪智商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伸手挡呢？追呀追，夜凉渐懒心似水。就算你是个聪明猫吧。